寻路，在家帮助哥们耕作，只要有点空的时间就读书写字。猪比我大1岁多，很会体贴，生活充满着温馨。我们愿意永远在一块，即使穷到喝粥也不后悔。生在一块，死在一块。我们做过山盟海誓，即使天崩地裂，我们的爱情不分裂，海枯石烂，我们的爱情不会枯竭。但一想到国难家仇，就情不由己地感到切齿痛恨。尤其读了鲁迅写的《为了忘却的纪念》里白莽翻译的诗：生命诚可贵，爱情价更高。若为自由故，二者俱可抛。主意决定了，出去闯总比待在黑夜里等天亮要好。考军官学校不成，卖力挣饭吃，等到有机会的时候再考不要钱的学校。我和族弟镇压，侄儿朝德商量，他们都同意一路走，各向自己的家里做好思想工作，不要偷跑。我向母亲说明，我们去广东考不用花钱的学堂，考得上毕业回家看母亲，考不上尽早回来。母亲起初不同意，后来考虑家庭处境和我的前程，还是同意了。我对猪说，他不同意。我再三提出，现在国难当头，家也老受人家欺侮，我不能委屈一辈子。我若能做出事业来，绝不会背叛我们的爱情。他流着泪不作声。1933年过了传统的中秋节，第2天我向母亲告别。猪已去娘家，母亲为我和侄儿备了早餐，并做荷包蛋。餐后我们登上了征途，母亲送我们到桥头，别意绵绵。我敬请母亲好好保护身体，并请母亲安慰猪，要向美好的将来看，终究会有我们锦绣的前程。母亲祝我们一路平安，步步高升，并嘱咐到了什么地方，要随时来信，免家里挂念。秋天的旭日把温暖的光辉送来大地，凉爽的秋风吹得道旁的草木哗啦哗啦地响，浑身感到舒适。3个无知的山里孩子在向广东乐昌的石板道上前进着。如果我们没遇上不要钱的学校咋办？镇亚提出了问题。万一没有公费学校招考，就做工当兵，慢慢找出路。就这样回来是没脸见人的。我毫不思索地回答。步行2天，到了乐昌，次日坐火车到广州，就去知用中学找资星级的唐安岩老师，希望从他那里指示我们的出路。在唐老师住宅门口，恰遇他去上班，我们说明来意。他说没见报上登载军校招生的消息，他劝我们回家，城市生活费高，找工作不容易。我们也觉得广州这么大的城市，无亲友可投靠，问津无门，身上的钱也不多。玩了2天，转回韶关。我们逛街，看见一栋洋房门前插有19路军招募新兵的旗子。回到客栈商量，19路军是1932年128淞沪抗日，全国爱国人士最拥护的部队，将来一定会有发展，我们也就有奔头，决定报名。第2天，我们带着衣物入了招募所，在韶关住了几天，开往广州，住在一栋洋房的2楼大厅，门前有枪兵守着。厅里已住有80多个新兵了，一个一个挨着睡在水泥的地板上。我很快和这些人熟悉，从谈话中了解，有的是为了夫妻不和，有的是赌博输了钱，有的不务正业没处安身，有的是无依无靠，还有的是犯法潜逃的。像我们这样青少年学生是没有的。无怪当时流行的俗语说，
好铁不打钉，好不当兵。但我并不后悔，在这样的人群中，我们出头教义。招募新兵的负责人是上尉，我们称他连长。我们3人上街，他会特许。过了10多天，新兵已有100多人，换了军装，海运福建。我是第一次在大海里航行，轮船在浪涛中颠簸前进，一望无边，水天一色，使人心胸开阔，万物可容。在泉州湾的大作登陆，车运惠安。我编入61师362团2营4连党2等列兵，首先在操场上学基本动作，而后在野外学战斗。老班长说我们是卖猪仔来的，我才恍然大悟。招募人将新兵交给部队，部队按接收人头付款，我们变成了商品。1933年10月，军长蔡廷锴来惠安给我们训话，说蒋介石借安内攘外的口号，打共产党，不抗日。我们已和红军订立抗日反蒋协定，我们的部队改名为中国工农红军第2方面军，江西红军为中国工农红军第1方面军，2个方面军并肩向南京进发，枪口瞄准蒋介石，推翻蒋家政权，实行耕者有其田。打倒南京政府后，你们都是我军骨干。接着街上已贴上福建省人民政府布告，蒋光鼐当主席。我们都像天真的孩子们一样高兴极了，打倒南京政府，建立新政权，帝国主义再也不敢侵略我们，我们将是新政府的骨干。战争的序幕揭开了。1933年11月，李济琛、陈明贵、蒋光鼐等在福州成立中华共和国福建省人民政府的庆祝大会时，南京派来几架轰炸机俯冲投弹，炸伤不少群众，并同时派了30多个师向福建进攻。我军只有5个师，没有飞机。白天行军挨炸，改为晚上行军。打了几个月，因众寡悬殊，节节后撤。军长蔡廷锴飞往香港，师长们垫蒋议和，战争就这么结束了。部队整编，建制归南京政府。我们的团长叫周贺，湖南祁阳人。晚上命令全团奔赴永春，集合全团官兵训话。我们不做投降者，不当俘虏兵，任人歧视，任人宰割。谁若逃跑、反对、背叛，就地枪决。接着率领全团向最高的山顶上爬，像一条蜿蜒曲折的长龙，最后停驻在山顶上的寺庙里。这庙成了我们的寨，团长就是寨主。闽南有个大匪帮头头叫陈国辉，拥有上师的兵力，称霸闽南。他打听到我团拒绝受编，全团都是捷克式武器装备，垂涎3尺，专派人上山来说和，归他统帅。团长不同意，陈国辉派了加倍的兵力来围攻我们，企图以武力征服。经过3小时的激战，打得他们鼠窜狼逃，遗失遍野。福建省保安司令部也派人来说，劝我们下山，保证不编散队伍，保证军官原籍不动，仅改番号为福建省保安第2团。团长同意了，开往福州市驻防4个月，以后又调往莆田、福鼎、福安等县驻防。这时我已升连部文书上士，不到1年调龙岩县改编为独立第37旅710团，后来又改编为新编第10师，调浙江镇海驻防。编来编去，3年就当了4个番号的兵，除自学一点文化知识外，一无所有。周贺编到那里去了，
我们不知道，记忆随着时间的消逝而消逝，兵士们早已忘却它了。在国民党部队，未经中央军校毕业，即使竭尽全力，也很难当上一个小官。当兵的只会打枪作战，农业工业技术一点也不懂。老了回家，怎样谋生，怎样做人？我毅然写了一张长假报告，程连长转营部，营长劝我继续干，我说要回家上学。长假批准了，向几位要好的友人辞别，大家很热情，送了我一些路费，做了2套中山装，1条新棉被，从镇海乘轮船到上海，再从上海乘坐庐山丸轮船到广州。同舱乘客告诉我，凡船名后面有丸字的都是日本船，我听了很气愤。内海也让侵略者的船只任意航行，还以中国的名山命名，这不是侵略者的信号吗？船到汕头停留1小时，我和同船人上岸观光，走马观花似的在街上看了看。日本人的株式会社很多，和厦门一样。中国禁烟，日本人到处开设鸦片馆。中国人进去抽大烟，中国警察不敢去过问，中国政府不敢管理违反中国禁令的外商，外商却敢公开贩毒卖毒。国家已经沦落到这样田地，我不想看下去，也不能继续看下去。回到船上，凭栏远眺着波澜壮阔的大海，情不自禁地吟着：起来吧，中华儿女。船到了香港，抛锚停泊，我上岸买了一只挂表，看了看市容、爬山电车、军舰、水上飞机。英国雇用印度警察，感慨万千。香港本是中国土地，租借给英国人来管，怎样繁华昌盛，也有丧权辱国之感。蔡廷锴将军不知住在哪条街道，如偶能遇见他，请他指示我的道路，那该多好啊！到了广州，买了一只藤皮箱，一只大藤做的大网篮，还买了些菠萝罐头、天津梨等，作为奉献母亲和岳母的礼物。登上了粤汉列车，在乐昌下车，雇了一个挑夫，把简单的行李挑着往家走。走了2天，快到家门的时候，心里觉得越进家越胆怯，真是近乡情更怯，不敢问来人。回到家里，母亲分外高兴，我却很觉惭愧，对母亲说：做儿子的不孝，没做出事业，对不起母亲、家族、亲友。回来就很好，以后再不要出去，免得我挂念。母亲很慈祥的安慰。这时侄儿已从开封回来，郑亚病死在福建，他父亲见我回了家，时常流泪。朱见我回来，脸上浮起微微的笑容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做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和我一样，也想知道余生先生他下一步会做些什么，请你支持这个频道，通过点赞、转发、评论和订阅。我们下期再见。